大家好，我是 Paul， 追到周五英文一起读。这个照片你大概看得到，它是一只头被砍掉的鸡。然后我的标题就写了头被砍掉的鸡可以活几年。那我们就直接先破题，你如果听完了要关掉，我也不怪你。它的头被砍掉之后，它还活了18个月。那这个故事的始末呢，我们就来看一下。它有个名字，它的名字叫做奇迹 Mike， Miracle Mike， 或者叫做 Mike the Headless Chicken。就是我们会先讲名字，然后把他的头衔放在名字后面 ，OK？ 像你就可以说 Paul， 我是 Paul 英文老师 ，Paul 说 Paul the English teacher， 所以他是 Mike the Headless Chicken， 所以 Head 就是头 ，Headless 就是没有头，所以他是一只没有头的鸡 ，OK？ 他叫 Mike， 或者叫 Miracle Mike， 奇迹 Mike。So 这边说 is a fascinating and improbable tale。From the annals of American poultry history， 所以这边有一个有趣的字叫做 annals， 这跟屁眼那个字长得很像。我们把其中一个 n 拿掉，就变成了我们所知道的，就是 anus 那个字的形容词叫 anal。那这个字它的意思是记录，简单的说，所以它是一个美国的这个 poultry 历史上的一个就是很有名的故事。那它是一个。很难可能的故事，所以这个字叫做 improbable， 你就把它想成 possible 这个字的相反 ，impossible 的类似这样子，所以 improbable tale 就故事 ，from the annals of American poultry history。那 poultry 的意思则是家禽类，就是鸡跟鸭、鹅啊那一些的都可以叫做 poultry。好，所以发生在1945年 ，in 1945， this remarkable chicken achieved notoriety。When it survived a beheading attempt, defying all expectations. 所以第一段结束，这是他第二句。1945年的时候，这个很 remarkable 的鸡呢，它达到了这个，反正它就变得知名了。所以它 achieved notoriety 这个字我们真的很常讲，反正就是知名的意思。哦、我们一般讲恶名昭彰啦，这样。我把刚刚的一些字也打出来一下好了。刚刚的 tale 是故事，然后呢，我们刚刚说 improbable 就是。像 probable 这个字其实大家是熟的 ，probable，improbable。那 probable 大家比较常看到的，它的变化型大概是 probably， 就我们会讲大概。所以，哎、欸，你晚上会去那个谁的 party 吗 ？Probably 就是大概会去 ，OK。所以 improbable 就是 probable 的相反，就是。那还有刚刚那个 annals 就是记录这样子，这个字大概比较少见一点，说真的。好，然后呢？他是被人家砍了个头就活下来了，所以 it survived a beheading。所以 head 这个字你当然知道是头，刚刚也看过了，刚刚的 headless 你还记得的话，所以 head 这个字前面加个 be 就是把人家头砍掉 ，OK beheading。所以他的名词多半就会是动名词加 ing。那还有一个字像 capi 开头的字多半也是头，所以如果我们看了一个字叫做 decapitated， 它的也是。Decapitate 就如果 不被动的话，这个字也是砍头，所以砍头有两个字，一个是 behead， 一个是 decapitate。 那你如果记得 capi 开头是头的话，像 capital 这个字就是首都，所以这都是能够 capital 都是能够做相关联的一些延伸出去这样子。好，所以他 survive 了一个 beheading 的 attempt， 就让大家的期待都落空了。本来应该会死掉可以拿来吃的就没有。来，故事继续看下去。The story begins with farmer Lloyd Olson, who aimed to prepare Mike for a family dinner. 所以第一句，所以在故事的开始就是有这么一个农夫叫 Lloyd Olson。那他本来要把这个 Mike 准备来当做家庭的，就他们家今天的晚餐。OK， 所以 prepare Mike for a family dinner。但然而第二句 ，however, after the axe strike, Mike shockingly remained alive with his brainstem.And one ear intact. 好，这是第二句。所以，然而在那个斧头砍下去之后，所以 axe 啊，这个字 axe 就是我们讲的那个可以砍的那个斧头这样子。所以他头要被他砍下来，那没想到竟然活着 ，shockingly remained alive. 而且他的脑袋就是他有一个 brain stem. Stem 这个字一般来讲是就植物的那个筋的部分，所以总之他的头啊，他的 brainstem 以及他的一个耳朵还是保有完好的，所以他
一只耳朵被砍下，另外一只耳朵还完好，其实看起来蛮恶心的。好 ，anyway， 所以他还这样子没事，然后下一句 ，rather than proceeding with the original plan， Olsen decided to spare Mike's life。And 这句读完 ，in an unexpected turn of events， chose to care for the headless chicken。所以与其就继续煮下去，他看到他哎头被砍了还活着，所以与其继续煮下去，他就决定来饶他一命。所以这个饶他一命这个 spare 这个字，我们也看过蛮多次，但每次看到都说一下 spare 这个字的意思其实不是很好懂哦。那他最简单的一个字面上的意思就是你跟一个东西给分开了。OK， 这个概念有点抽象，我们再说一次，你跟一个东西分开了。那这个分开的概念可以用在很多地方，例如说，今天我是一个乞丐在跟你要钱的话，我会问你说 ，Could you spare any change？ 我就把它打出来 ，Could you spare some change please？ 就能不能给我点零钱？那这个概念用是用到 spare， 我刚才说 spare 是一个东西跟另外一个东西分开，意思也就是你跟你的零钱分开了，你把零钱给了我，你跟你的零钱说拜拜，所以。你能不能够 spare 一些零钱？大概 OK 哈。那另外一个层面上，我们刚刚讲饶一命一样的意思。我如果今天落在你手上，我是战俘，然后我就问你，你能不能饶我一命 ？Could you please spare please? Could you spare my life? OK, please spare my life. 所以是什么概念呢？一样，就是本来我的命抄在你手里，但你跟我的命呢就分开了，你不要了，这样子。所以 spare 这个字的概念虽然很抽象，但希望大家是有听懂的。所以它可以用在讨零钱上面，乞丐也可以用在求人家饶一命上面。所以回来这里你就可以看到 ，Olsen decided to spare Mike's life， 这样有看懂哈？所以他就决定饶他一命。然后呢，令人意外的是，他竟然开始照顾了这只鸡。所以这个令人意外的这边有一个很固定用的片语，就是 unexpected turn of events。所以这个 turn of events 就是事件上的扭转 ，OK， 所以本来要杀了他吃掉嘛，结果这个事情有了一个扭转，所以这个我们就通常用一个很固定的片语叫做 turn of events。那这些 turn of events 我们在使用上往往它都是没有预料到的，所以前面加一个形容词叫做 unexpected， 就是没有预料到的事情的转换这样子。好，最后一段了 ，in a testament to human ingenuity。And a bit of improvisation, Olsen took on the role of caretaker. 所以在这么一个这个 human ingenuity 以及这个 improvisation 的这一个之下，所以这个字什么意思？就是反正他很天才。哦，你大概知道 genius 这个字 ，OK， 就是天才。所以这个 ingenuity 就有时候被翻译成独创性，所以他用一个很独创性的方式来把这个鸡继续养活下去。那这个 improvisation 则是像我们在音乐上，哎，你现在稍微做一点点，就可能和弦跟着走，然后你就有点开始 solo 独奏一下下，想到什么弹什么，我们就叫这个 improvisation， OK， improvise。好，所以他就很努力的去养这个 Mike， he diligently fed Mike a concoction of milk and water using an eyedropper supplementing his diet。With tiny corn kernels， 好，所以他 diligent 的意思就是很努力。有时候我们用在学生身上就很用功，所以他很 diligently 来喂 Mike 一个什么东西呢？一个 concoction， 这个字的意思就是把什么东西混在一起，甚至可以把它翻译成编造。人家编造谎言也可以用这个字，编造一个计划。We can concoct a plan to do something。所以他有一个 concoction 是什么东西呢？牛奶以及水混在一起。然后喂给他怎么喂呢？用一个 eyedropper。什么是 eyedropper？ eye 是眼睛， drop 是掉东西，所以 eyedropper 就是滴眼药水的那一个有容器这样子。OK， 所以他用一个 eyedropper 来滴牛奶跟 water 给他，而且还补充他的 diet， 因为这样没有淀粉，所以他给他吃淀粉。所以 supplement 就是补充的意思，补充他的 diet 用什么呢？小小颗的 corn kernel。也就是一小就是玉米片了，简单来说，所以我们在一根玉米上上面有一根一片一片的那个玉米，那个一片一片就叫做 kernel 这样子。那结果他不止活下来了，还过得还不错。那一直到18个月之后，这一段这里没写，我在另外一个地方看到这个故事的时候，他说18个月的时候，他不小心吃 kernel 的时候呛死了，所以并不是没有营养不良死掉，或者说缺乏食物饿死或什么的，不是，他是。呛死的 ，OK，
所以最后一句 astonishingly， astonishing 就是很令人惊奇的。Mike not only survived but thrived， 所以 thrive 这个字就是我们有类似蓬勃发展的意思，所以他活得不错。Under this unconventional care， 在这一个很不传统的这个照护之下，竟然就活下去了。好，觉得这故事怎么样？还算有趣吧。好了，到这边差不多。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